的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平安。感谢上帝的带领，让我们进入新的一季。我们四五六就是新的一季，感谢神的带领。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孝敬思念美好应许。我们这个主日是教会的追思主日，我们要一起在这边思念我们过世的亲人，我们过世的亲人，因为他们把生命延续给我们，在我们的生命里面也有他们的陪伴，也有他们的教导让我们成长，也有他们的陪伴，他们的教导让我们成长。特别本周是什么？连续假期是清明节，很多人都回来扫墓，很多人都回来扫墓。在今天我在楼下跟大家打招呼的时候，我就发现哇，有好多 在外地的人，他们都特别回来。所以我们知道孝顺父母，思念过往的亲人，对我们而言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对我们而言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好，唐诗清明里面有一首诗是清明时起雨纷纷，路上行人欲断，这是什么意思？当我们在扫墓的时候，我们想到我们的亲人，我们就觉得有点哀伤，有点哀伤。当我们再次去思念他们的时候，有时候我们真的会觉得我们好想他们，我们好想他们。清明节是纪念我们过世亲人的日子，清明节是纪念我们过世亲人的日子，也是教导孝敬父母的日子，教导孝道的日子。很多基督徒在清明节的时候，他们压力很大，他们压力很大，为什么？因为我们不拜祖先。但是在我们的信仰里面，在我们的家庭里面，我们的亲人有些他不是基督徒，那我们怎么办？我们会面临到很大的压力。有时候清明节对一个基督徒来说是一个很大的压力，我们到底要不要跟他们一起去扫墓？我们到底要不要拜祖先？我们今天要一起来思考，我们到底要怎么过清明节。那清明节对基督徒的意义又是什么？第一个，提醒我们孝顺父母，提醒我们孝顺父母。华人是非常重视孝道的国家，是非常重视你要孝顺你的父母。中国有五千年的历史，中国被称为什么？礼仪之邦，是因为中国很重视伦理道德。伦理道德在五千年的历史里面有著名的一个故事是什么？二十四孝。我们几乎很强调孝顺，二十四孝是一个大家常常会用的一个故事，但是在圣经里面教导我们的是什么？也是一样提醒我们要孝顺父母。圣经教导我们，当父母还在这个世上的时候，我们就应当孝敬他们，我们就应当孝敬他们。我们不是等到死后才敬拜他们，我们不是等到死后才思念他们，而是我们当他们在世的时候，我们就要孝顺他们。我们要当父母亲健在的时候尽我们儿女的本分，这是神所喜悦的。我们刚刚有读的经文在出埃及记二十章十二节，他说应当孝顺父母，要孝顺我们的父母。在新约也是怎么样告诉我们要孝敬父母，使你的，这是一条带应许的诫命，这是一条带应许的诫命。其实我们如果从古人的智慧里面也会发现提醒我们要孝顺我们的父母。我们从古人的智慧，我们一起来看曾子曰什么？杀牛祭祖不如双亲活着时，双亲活着时有鸡有肉奉养他们。欧阳修怎么说？欧阳修他说祭之风不如养之不如。有一句话我们也都很熟，他说再生吃一粒豆，胜于死后一颗大竹筒。我们知道在古人的智慧里面也提醒我们，应当当父母还健在的时候就孝顺他们。如果我们仔细观察我们的社会，我相信我们也一定有经历过，有看过，或者是我们旁边的朋友一定也有说过一件事情，就是他的爸爸妈妈在世的时候他们就不孝顺他们啊，可是呢当他们过往的时候，他们就用什么很隆重的仪式来想念他们，来思念他们。但是这样是真心的吗？这样是真心的吗？保罗怎么说？保罗在罗马书说外面的隔离跟内心里面的隔离是差在哪边？是差在你是从心里做出来，你是真的从内心里面，你
是真的从内心里面，从这段经文里面，我们可以发现一个相对性，一个很重要的相对性，一个是正的，一个是反的，一个是里面的，一个是外在的。如果你是在父母亲还健在的时候很不孝顺他们，等到他死后了你才用一个很隆重的仪式，那你是外在的还是内在的？你是外在的。但是如果父母亲还健在的时候你就非常的孝顺他们，那你是内在的，你是真的从心里面孝顺他们。圣经提醒我们要孝顺我们的父母亲，要孝顺我们的父母亲。从实践的划分法里面你也可以发现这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有人把十诫分为什么？前五诫跟后五诫，这是第一种分法。前五诫跟后五诫，第一个是前四诫后五诫。前四诫是讲人跟上帝之间的关系，人跟上帝之间的关系。后面呢是讲后面的第一诫，就是说你应当孝顺父母。所以呢，如果我们用前四后五来分，那在人与人之间是在提醒我们，第一个最重要的是什么？孝顺你的父母亲。第一个最重要的是孝顺你的父母亲。那如果我们用前五后五来分的话，不好意思，因为我的那个在后面，所以有时候会感应不到。我们如果把十诫分为前五后五的话，你会发现孝敬你的父母亲是跟敬拜上帝一样重要，是跟敬拜上帝一样重要。这件事情不仅是伦理道德，而是提升到神学的层次。当我们把圣经实践里面，你就可以发现孝顺父母亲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有一个弟兄，他曾经在父亲节的时候分享过，他跟他的爸爸的关系非常的不好。那他觉得他发现有一天他发现一件事情，是他在教会跟弟兄姐妹的关系很好。那他为什么会跟他的爸爸不好？是因为他的爸爸很啰嗦。他的爸爸很啰嗦，我不知道我们有没有这种经验，当你一进门的时候爸爸就开始念，爸爸就开始念。我记得我的爸爸在年轻的时候也不会常常这样念，可是到年纪增长的时候我就发现哇，他越来越啰嗦了。连今天吃碗要怎么拿，筷子要怎么拿，他都可以念的大概十分钟。所以我就在想说，有时候随着年纪增长他会越来越关心我们，但是我们要接受他这样的关心。有一个弟兄他就曾经这样说，他的爸爸很唠叨，所以他一回家他都不坐在客厅，他都不坐在客厅，他一回家就是马上进门，马上进他的房间，因为他觉得他受不了他爸爸这么唠叨。那他有一天神就感动他，去想到说哇，他跟教会的弟兄姐妹很好，可是为什么他跟他的爸爸的感情这么差，他跟他爸爸的感情这么差。那他就去思考为什么会这么差。他发现他很少跟他的父亲沟通，他很少坐下来跟他的父亲沟通。那他就想说他要改变，神也感动他让他要改变。神提醒他孝顺父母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那他怎么做？第一件事情他怎么做？我们知道如果他太热情的时候他爸爸也会吓到。他第一件事情他开始回家跟他的爸爸打招呼。再来呢，第二件事情他怎么做？打招呼完之后他开始会去买一些东西分享给他的爸爸，有时候倒一杯水啊，有时候买一杯饮料就多买一杯他父亲的。到了最后他这样循序渐进之后，他发现他的爸爸开始会有笑容，见到他的时候有时候会有笑容，会说啊你回来啊，会说你回来了。那也不会，当然还是会念，但是那个关系已经越来越好。后来呢他开始学习跟他的父亲沟通，最后他为他的父亲做一个，他跟他的父亲做一个祷告，和好的祷告。当他们开始学会沟通之后，他开始慢慢的每一次都为父亲祷告，就是带领父亲做祷告。之后他们的关系越来越好。在父亲节的时候他带他的父亲一起来到教会，这是在我以前实习教会的几天，他带他的父亲一起来到教会。所以我们知道孝顺父母是神给我们的提醒，他告诉我们要遵守这个诫命。神清楚的在旧约借着十诫提醒我们，也借着许多的经文提醒我们，在新约
他也一样提醒我们，我们应当好好孝顺我们的父母亲。在他离世的时候，我们也应当思念想念他。可是有些人会说，我跟我的父亲跟我的母亲关系真的很不好，关系真的很不好，我的父母亲让我很跌倒，让我很受伤。亲爱的弟兄姐妹，我要告诉你，在你的身上你有没有软弱的时候？你也有软弱的时候。但是你有没有优点？你也有优点。在你的父母亲的身上也一样是这样，你的父母亲的身上也一样有软弱的时候，但是在他们身上有没有优点？也是有优点。你应当多去思想他生命中的优点，这是会为你带来祝福。你要确信，当你去思想父母亲身上的优点的时候，这是会为你带来祝福。前几天我看到一则新闻，那则新闻是写说，有一个中年人，他去偷窃，那他很聪明，他偷窃完之后，他把所有的衣服都换掉，可是到最后为什么他会被抓？因为呢，他父亲在中风之前送他一双拖鞋，他就把那双拖鞋收起来，他舍不得把那双拖鞋丢掉，所以呢，他所有的身上的衣服都换掉了，可是唯有 一件东西他没有丢掉，就是他的拖鞋。他觉得这是他爸爸送给他的纪念品，他跟他爸爸有很好的关系，在这个嫌犯身上，我们看见他有没有缺点？有，他去偷窃。但是他有没有优点？有，他孝顺他的父母亲，他爸爸送他的一双拖鞋他都舍不得丢掉。虽然我知道人有软弱的时候，但是他的身上有没有优点？有，他的身上一定会有优点。神竟然把做父母亲的权柄放在我们的父母亲身上，我们就理当顺服他给他的权柄，神给他的权柄。神竟然把权柄放在父母亲的身上，我们就应当顺服神的权柄，我们就应当顺服神的权柄。今天我们的父母亲都辛苦的养育我们，所以在这边第一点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们应当好好的孝顺他们，我们应当好好的孝顺他们。第二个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们要思念我们的亲人，我们要思念我们的亲人。十诫的第一条是什么？除我以外，你不可以有别的神。除我以外，你不可以有别的神。这是十诫的第一诫，所以我们知道，我们的信仰只有独一真神，我们是不祭拜亡灵。我们的信仰只有独一真神，我们是不祭拜亡灵。但是基督徒无论在感情上或者是伦理上，我们都应该去纪念我们的亲人，我们都应该去纪念我们的亲人。在我们的信仰态度是什么？我们是敬主而不是祭主，我们是尊敬我们的亲人而不是去祭拜我们的亲人。我们要怎么做？我们就是要追思来代替崇拜，用追思来代替崇拜。我们用追思祖先来代替崇拜祖先。很多人都会问，那扫墓到底要不要去？当然要。扫墓到底要不要去？当然要。你可以想象，如果你今天一个人自己去扫墓，那是什么样的情形？那是凄凉加上凄凉，你就自己一个人去扫墓。但是如果是很热闹的去扫墓，一家人的时候，你会发现什么？走过去，大家都发现，哇，那一家人好大家子哦，好多人哦，所有的亲人都一起来，那给人家的感觉是什么？好像是衣锦荣归的感觉。如果你一个人去扫墓，跟一大家族去扫墓，你会发现那差别是真的很大。一个人就非常凄凉，但是如果是一大家族，真的是非常热闹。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做得比别人好，做得比别人早。我们今天是可以提早准备的，我们是可以提早准备的。当我们愿意跟我们的家人一起去扫墓，有时候我们的亲人就会感到非常的开心，他们会感到很开心。就算我们不拜拜，但是我们还是一样愿意跟随他们一起去扫墓。我们是可以主动出击，我们可以主动安排好。亲爱的弟兄姐妹，当我们去扫墓的时候，我们不可以空手而去，我们要带个抹布，带个扫把，带个镰刀，你什么都可以带着。当你带着的时候，没有人会说你不孝，
我们只有不拿香而已，可是我们的内心是真的是在思念我们的亲人，我们的内心是真的在思念我们的亲人。当我们扫完墓的时候，你还可以破冰一下，你可以分享一下我们的亲人有什么值得我们去想念，有什么值得我们去效法，有什么值得我们去想念，有什么值得我们去效法。有时候我们会觉得啊，扫完墓就回家啊，可是其实当你在分享的时候，你会发现，你会去发现有很多东西是值得我们效法，有很多东西是值得我们效法。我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那人就是马雅各医生。他有一个很特别的身份，他是外国人，他是外国人，他以前是大医院的医师，但是有一年他发现其实台湾的情况非常的贫困，那他就愿意来台做这个医疗的动作，做医疗的动作。马雅各不仅把医疗传进来台湾，他也把那个信仰带进来台湾。有一天呢，有一个小女孩来救你，那她已经生病了，这个小女孩就问她一句话，她问说，我会不会死掉，我会不会死掉，我不想要跟我的妈妈分开。马雅各医生回答她说，不会，你放心，上帝的爱跟你同在，所以你不会死掉，你不会死掉。那之后马雅各医生他就都这样把很多人医好，也让很多人的心里都觉得平安快乐。所以呢，有很多人嫉妒他，怎么说？大家都说，哇，他去挖人家的眼睛，他去挖人家的心，挖人家的肝，把这些东西拿来干嘛？拿来制药。所以呢，他迷惑了很多人。这对玛雅跟医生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打击，但是他没有退缩。他甚至把他两个孩子献在神的面前。当他过世之后，他两个孩子一样持续他的脚中，跟他一起做这个服事。马雅各曾经说，如果他还有其他的孩子，他还是会把他献给神，他还是会把他献给神。我们知道，在他的身上，我们看见很多值得我们效法的事情，值得我们效法的事情。约翰福音怎么说？他说：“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一粒麦子不落在地里死了，仍旧是一粒；若死了，就结出许多籽粒来。今天马雅各医生就像那一个种子一样，他落在地里死了，他结出很多果子来。所以，当我们再次去思考马雅各医生的故事的时候，你会发现在他的身上有很多值得我们效法的事情。同样的，在你亲人的身上，你有没有发现这是值得我们效法跟思念他的事情？当你分享给你的孩子的时候，你的孩子就知道，哇，原来我的阿嬷是这样，我的阿公是这样，你不说他们永远都不知道。所以我们知道，我们要去思念，我们要去分享，去追思的时候，你会发现你有成长，你的孩子也有成长。当我们去思念我们的亲人的时候，我们是可以得着祝福。最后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思想永恒知识。在这个图片里面，你会发现有一个人，他的身上暗暗的，只看见一个人。我们平常就跟他一样，看起来就暗暗的，因为我们生活很忙碌，我们感觉上都没什么盼望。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是大有盼望的，我们是大有盼望的。在扫墓的时候，迫使我们去想一个问题：我活着是为了什么？那我死后要去哪里？我要去哪里度过我的永生的生命？你有没有想过这几个问题？我活着是为了什么？我死后要去哪里？我要在哪里度过我的永恒的生命？我要在哪里度过我永恒的生命？每一个人都期待死后有永生。人若没有永生，我们为他所做的一切追思礼拜都是没有意义的，都是没有意义的。在民间的说法里面，他们怎么说？我曾经在神学院里面有修过一堂课，是民间宗教学。那我们去探讨很多不一样的宗教里面，他们的信仰，还有他们死后要去哪里，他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目标，就是要去西方的极乐世界。但是之后我们发现，在
在他们的极乐世界里面，你会发现有一个问题是，当他们要去极乐世界的时候，他们需要他们的子孙提供什么？食衣浴乐住行，如果没有会怎么样？他们会在那边饿死，他们也没有车可以开，他们也会成为那边最贫穷的人。这是他们西方的极乐世界，你可以想象这样的极乐世界是你想要的吗？这样的极乐世界是你想要的吗？是值得真的我们去的吗？我举一个例子，当你出国旅行的时候，你必须要自己买一台飞机，你到那边还要预备一台车，你去到饭店还要给你吃的，你要自己准备，你还要自己准备衣服，你还要自己准备娱乐的东西。你可以想象这样的旅馆是你想住的吗？这样的旅馆是你想住的吗？今天神赐给我们一个应许，是我们有永生的生命，在圣经里面的记载，大卫跟别人的妻子因为有婚外情生了一个小孩，那个小孩是不被神所祝福的，所以他生病了，神让他生了一个重病。那这个小孩子生病的时候，大卫非常的难过，他怎么样？他禁食祷告，不吃不喝，他也不睡觉，终日祈求神能让那个孩子好起来。他不吃不喝也不睡，他终日祈求神给那个孩子好起来。但是最后的结局是怎么样？七天过后那个孩子死掉了。没有人敢跟大卫说，他们说什么？他们说孩子还活着的时候，我们劝他，他尚且不肯听我们的话，若告诉他孩子死了，岂不更加忧伤吗？当他在为孩子祷告的时候，所有的仆人都告诉他，你要吃饭，你要睡觉，但是大卫都不要，他禁食祷告，不吃不睡，就为了那个孩子单独独祈求神。好，所以他的臣仆就不敢告诉他孩子死掉了。到最后大卫还是发现了，因为他的仆人在那边窃窃私语，大卫就发现他的孩子死掉了。当他的孩子死掉的时候，他做了一件事情，大卫知道孩子死了，他就起来沐浴膏抹，换了衣裳，进了神的殿，吩咐人摆饭便吃了。当他的孩子死掉之后，他就立刻起来洗澡沐浴，进了神的殿，叫人家准备饭便吃了。大卫回答什么？他的仆人觉得奇怪，就跑去问大卫说，为什么你孩子活着的时候你都不吃不喝，当你的孩子一过世之后你就立刻起来就不难过？这大卫回答什么？孩子还活着的时候，我禁食哭泣是因为我想或者耶和华怜悯我，使孩子不死也未可知。孩子死了，我何必禁食？我岂能返回他呢？我必往他那里去，他却不能回来我这。亲爱的弟兄姐妹，大卫是一个清楚知道神是赐给永恒的神，他清楚知道神是生命的主宰。当孩子的时候活着的时候，他迫切祷告，希望神能医治这个孩子。但是当孩子过世之后，他清楚的知道这个孩子要去哪里，他也知道他以后要往那个地方，这就是基督徒的盼望，神给我们一个永恒的应许，永恒的盼望。我们面对的不是一个不可知的未来，因为耶稣为我们预备一个地方，他怎么说？你心里不要忧愁，在我父家里没有许多住处，我原是为你们预备地方。没有一个生命说我会为你预备地方，但是耶稣基督怎么说？我会为你预备一个地方，我会给你有吃的有住的，你也不用担心，不用自己带东西来，我都会预备给你。这地方是我为你预备的，神为我们 每一个人准备一个住的地方。这跟民间宗教有很大的不一样，他们要自己烧一栋房子，那他们要自己住在那里面。但是今天神应许我们说，他会亲自为我们预备。再来，
带领我们回家，他带领我们回家。经文怎么说？我若我要为你们预备地方，就必再来接你们到我那里去。在台湾的民间信仰里面，当一个人过世了，他们会去请谁？法师、道师，锵锵锵锵锵，为了做什么？帮他引路回去极乐世界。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那些师父、道师、法师，他们有去过极乐世界吗？他们没有去过。真的去，只有耶稣基督，他真的死而复活，他真的走过那一条路。他说，他要再回来带领我们回到那个地方。只有耶稣基督，他真的亲自走过，那他也要回来带领我们去到那个地方。这是神一个很美好的应许，这是神一个美好的应许。他亲自走过那一条路，只有他亲自走过，他才能知道怎么带领我们。再来，他应许我们会团圆，他应许我们有团圆。我在那里叫你们也在那里，我在那里叫你们也在那里。如果我们从台湾的民间信仰里面，你会发现，当一个人过世的时候，他们会哭得死去活来，他们会哭得死去活来，他们也会请人，就是到他们的灵前，让他们会哭，这代表一个孝顺的动作，那也是期待他们在未来能够在天家里面一起团圆。但是如果在他们轮回的观念里面，他们要团圆是一件非常辛苦的事情，根本是不可能。可是在我们的信仰里面，耶稣基督说，我在那里叫你们也在那里，我们是可以真的团圆在一起。亲爱的弟兄姐妹，神是爱我们的神。在清明节的时候，我们可以再一次去思考神带给我们的应许是什么，神教导我们的是什么。那我们在清明节的时候，我们要怎么做？我们要去孝顺我们的父母，这是神所教导我们的。在清明节的时候，我们要去思念我们的亲人。再来，神给我们有一个美好的应许是，在未来我们每一个人过世的时候，他都为我们准备了一个美好的地方。这是一个很美好的应许，这是一个很美好的应许。我们知道成为基督徒的我们，在这个世代里面，我们会遇到很多有冲突的事情，不只有清明节，甚至连七月份的鬼月，有很多人，很多机关在拜拜的时候，我们都会遇到很大的挑战。但是我们要求神给我们信心，让我们永远都不后退，求神给我们智慧，让我们可以多跟他们沟通，跟他们建立关系。最重要的是，我们要孝顺我们的父母亲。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不只有在清明节的时候再次去思想这个问题，其他364天我们都要去表现出我们的孝顺。我们真的要活出神的生命。或许我们有时候会被误会不谅解，那你就当作是神在为神背起十字架。今天当我们的身上有神的光的时候，这个光不可能照不出去。有一句话怎么这样说，路遥知马力，日久见人心。这是我最后要跟大家一起分享的。当我们身上有神的光，不可能照不出去。当我们身上有神的光，不可能照不出去。愿神祝福我们大家，在今天都有所领受。我们要一起来唱我们今天的回应诗歌。在我们的周报的11页，我们一起来念这个歌词。我们一起来，时空不能隔绝他的爱。因他爱我直到万代，世界不能阻挡他的爱。因他爱我永不更改，他的爱胜任过死亡阴霾，他的爱驱走忧愁悲哀，让主爱浇灌我们的心，喜乐泉源涌至心底，忧愁不在，我们有喜乐的生命，让主爱充满我们的心。生命火花扬至心底，泪水不再，我们有永恒的生命。在我们刚刚有念过，在副歌的时候，他说我们有喜乐的生命，我们有永恒的生命。这是神赐给我们最宝贵的应许，这是神赐给我们最宝贵的应许。当主的爱跟我们同在的时候，你会发现你有喜乐的心。你会发现，不管你在做什么事情的时候，你会有盼望。我们要一起。
在这世代充斥着不一样的宗教，很多时候我们会成为被攻击的对象，但是主，我们知道你要成为我们的帮助。当我们向你祷告的时候，你要听我们的呼求，因为你知道你是我们的全能神。主，你让我们知道你是我们祖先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的神。主，我们谢谢你，从过去到现在，你都用一样的爱在爱我们，怜悯看顾保守我们的亲人，永远不改变你所立的约定。主，当我们再次去思念我们的亲人的时候，我们也要效法他们那美好的脚踪，愿我们也能成为这样能够让别人得着帮助的人。最后也恳求主，若我们心中有因为思念亲人而感到伤心的弟兄姐妹，求神亲自安慰他们，跟他们同在，因为我们知道有一天我们要跟主同坐席，这是永远不变的约，永远不变的应许。谢谢主赐给我们平安永恒的应许，也愿神祝福我们每位弟兄姐妹。我们这样祷告都是奉耶稣基督圣名。